路是自己揀的，但是又怕怕揀錯。不过如果怕冇出路，而是行常规的路，那咪好像一群一世做同一样嘢的羊咯。小小个一个人无聊在屋企就画下画啦，画画下学校就找我出去比赛啦。老豆讲了句你自己搞得掂就得啦。我就去了观塘职训道道插画，坚持不跟常规去行自己美术的路。为什么我揀这条路？因为美术本身就没啱定错的嘛。只要我画得开心，人家又看我的作品看得开心又学到东西，就是行啱了条路啦。画画下终于由被人栽培到现在栽培回新入职的同事。将来好想去帮助基层的学生有机会享受美术的创作，令当中有天分的基层学生都得到栽培，美术的意义就可以走得更加远了。我叫阮杰林，香港土生土长，700万个古仔成就一个香港古仔。She's been alone.